2020南投世界茶叶博览会千人马拉松野餐去于中心新村盛大开幕，尤其活动一推出就马上秒杀。而今年马拉松野餐去活动由新义乡农会所承办，并提供好康野餐包回馈给参与民众，不仅能够边野餐，还能够听音乐看表演，相当热闹。这个马拉松野餐去啊，物超所值了，880块钱的、能够价值到2000多块的哈、难怪哈、一争取啊，报名啊，秒杀，全部被订完了、本来是500多位啊，增加到600多位哦。我看了明年啊，可能还要再增加哈、至少要增加到800多位。我们呢要感谢我们南投县的各项这个农会啊，来协助啊这次的世界茶叶博览会啊，让我们能够办得这么成功。我相信啊，今年啊，来参观世界茶叶博览的人士啊，一定会突破70万人。仙远执政也表示，世界茶叶博览会马拉松野餐区的活动共有600多席，在活动一推出时就马上秒杀，也感谢林县长的用心，将活动办得相当成功。马拉松的杂粮的野餐呢，总共有差不多600几档，吼，啊，这秒杀在短短的几分钟啊，就拢给咱的乡亲订购一空啊，这就象征讲咱的做农业的这个做大家的这个向心力啊，真正多啊，今日吼所有的员工，咱那个大沙场家吼人满为患，真正多人啊，咱的馆长的用心，大家看得到。仙远林芳宇表示，南投世界茶叶博览会每年都吸引大批观光人潮，尤其更是县内茶农每年所期待的一项活动，也感谢县府及相关单位的用心，将县内优质好茶更加推广。其实埔里还有仁爱，在南投县有许许多多的茶区都是在南投，还有鹿谷的好茶也都在南投。原本已经稍具知名度，但是要感谢我们林明真县长以及我们县府团队的努力。要举办一个茶博，可以说相当的辛苦哈，集众人之力，也动员了许许多多的人。每一年的这个茶博会，可以说是我们这些茶农们以及相关的，包括茶具，还有一些农特产，这些人所期待的一个活动。此次马拉松野餐区活动，除了茶叶，农会也配合加入杂粮元素。议员们也感谢县府及各承办单位的用心，办理此次的活动，带动县内经济发展。记者陈文俊南投采访报道。